沏它一下。红魔虾尾自由，这个红魔虾自由了，鸡翅大一点。这吃多肉汁。2串吃饱的红馍。
太像鱼子了。虎虾串还有红黄虾串。超大红蘑番茄虾，微冻更好吃啊！慢慢就快点脑壳了。冰淇淋感觉。虾线被拿出来了，这小孩儿就黄着呢。